新手做拼多多哪有那么难？准备2家店铺，一家店铺用于选品测评，另外一家店铺正规去进行操作，去进行盈利，去拉订单量即可。怎么去进行操作的呢？这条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和分享一下。首先，怎么去进行选品啊？第一个，你去想一下，你能找到什么样的一个款式？产业带也好，还是货源网站也好，还是别的地方也好，还是所谓的代发也好，没关系，你把整个拼多多里面卖的比较好的这些链接全部搬到一家新的店铺里面去，别人卖多少钱你根本就不用管，直接2倍上架，加个3块钱到4块钱左右。切记啊，这个货你一定要自己能去发。上架的时候呢，什么都不用去进行想，因为你有2倍的溢价，还加了3块钱到4块钱左右，你就去开4左右的一个投产，加个极速。2阶段呢，直接去开2的投产，你重点去观察一下哪一个款式、哪一个链接在2阶段里面能正常的去进行跑出来订单，把这个店铺里面能在2阶段里面跑出来的订单呢，直接上架到你新的店铺里面去。这个时候呢，不要急着去进行操作，第一时间去优化一下你的供应链，看你还有多少付费提升的一个可能。因为今年的整个多多里面呢，99%的订单来源都来自于付费推广，也就是我在花钱买订单，你出价高，你的产品销售价格高，你也可以获取到订单。所以用这样的方式呢，去重点去进行测试2阶段能跑得出去的链接，放在新店铺里面去进行操作。那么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把新店铺里面一个款式拉到50单、100单左右的时候呢，不要着急去进行放大。这个时候呢，再去开3到5家这样的店铺，把卖的很好的这个款式，你自己囤货的、你自己选中的这样的一个款式，再放到其他的店铺里面去，然后再在这几个店铺里面疯狂的去进行铺货裂变。切记，直通车1毛钱不用去进行亏，就观察2阶段能跑得出去的。那么没有2阶段能跑得出去的，怎么去进行盈利呢？通过不停的去进行上新，做差异化，从机会商品里面去进行发布啊，千万不要从发布相似产品里面，不然一丁点流量都没有，只会空烧。通过无限阶段1的方式呢，也可以快速的让自己的店铺里面去进行盈利的，因为整个多多1阶段的订单量完全是送给你的，所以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可能会摆脱你新手天天做天天亏，停了直通车就没有订单的一个状态。最重要的是每笔订单都盈利，这个呢其实就是从选品、测评和放大所有的个流程。觉得有用的记得点个关注，点个赞。完了之后呢，还有个非常重要的核心，如果你觉得手动发产品比较慢，店铺又多，链接又多的情况下呢，也简单。拼多多官方服务市场就有一个软件叫飞鸟商品管理，里面就有拼多多搬拼多多的功能，10秒钟列表50条完全不一样链接的功能，主图打标、换标题、换 SKU 文案，全部都有。所以操作这样的个店铺呢，其实不用花太多的心思，重点是你得会选品和测评。听明白的记得点赞关注和分享。